将警报器安装于门把下方，门的两侧。然后现在是开启，它有分门铃或者警报器。现在我们是开启在警报器，那分成两边的安装很简单。那你看哦，我测试一下，把门一打开，它就叫；把门一打开，它就叫。那我们再测试一下门铃的声音。按到上面往上按是门铃的声音，一打开之后是，所以你可以装在那个店门口，或者说门的部分，就有警示，有人进来了，或者切换成警报器，两种方法。